们是安居工匠坊师傅，我叫阿 Ben， 我叫阿光。好，今天我为大家介绍怎么样去上颜色。我们今天会介绍有3种方法去上颜色。第一种是油性的那个色晶，第二种我们用杜芳品牌的一个水性的颜料。这2种那个色晶和颜料我们都是用喷笔来操作的。第3种就是莫夫科品牌的油笔，还有那个底漆和煤漆。那好，现在我们开始调颜色。好，现在我们介绍用水性的颜料来调配颜色。我们有红、蓝、黄、黑。我们用3基色，其实是红、黄、蓝已经够了。我们OK， 可以开始。